工作只天天带老板钓鱼，花小钱办大事儿。这以前自个儿钓鱼的时候，家里是根本不愁鱼吃，但这自从带了大冤种钓鱼后，愣是好久没尝过鱼味了。这说出去不得让人笑话？瞧瞧，这人都开始虐待自己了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胡总你这是咋的啦？都吃上泡面了？咋了呀？这两天都吃这玩意儿了。你该不会是遇上啥困难了吧？行，喝点。不是你这搭配，到底是有困难还是没困难啊？泡面配酒，越吃越有。哎呀，你快说问题吧，别硬扛了。但说实话，我这两天也想吃鱼了，你信？不是就这啊？咱可是钓鱼博主啊！想吃鱼了，这两天鱼也钓不起来，想吃鱼了，人家我给转1000块钱，明天给我订个餐厅，我们吃鱼去。真转了1000块呀？你想吃啥鱼啊？要这些钱？你安排点好的嘛，要改善伙食。我吃1星期泡面了，我都。不是你这啥意思啊？1000块？看他安排啊，多睡少补。那要不这样子，明天绝对给你安排一个你没吃过的鱼。行，你安排就行了。嗨，这到手的备用金哪有多退的？只有少补。收拾装备，咱直接开干。你了，我说找个包间，你找个汤子来。哎呦，那咋吃啦？关键是这鱼，这不都是包间吗？到处都是啊。过来了，这你就不用操心了，今儿个你瞧好了就是。哎，你好，老板。哎，咱这钓鱼咋收费的呀？我们钓鱼69一个人。69一个人啊？我这2人啊。还有就是那人你认识不？认得，芙蓉的嘛。那咱这个，嘿嘿，你懂了吧？有没得问题，先钓啊。嘿，老板大气了啊！哎，对了，老板我看那边葱也是你的吧？对的。那我可以那啥不？没得问题。你拿葱咋子？不是，你这钓到了鱼不得回家做嘛？准备点啥？没得问题，随便扯。这老板能出啊，肚子里人撑船。嘿嘿。看看咱的移动小厨房咋样？旁边就是最新鲜的蔬菜和鱼，这鱼到咱锅里这段距离，讲究就是1个字：快，最多2分钟。嘿，坏哥，你等我到了，信不信待会儿连你一起下锅了？拿上装备开搞！不是你这，微期退学不少呀，搭个灶台的功夫，鱼都给干上来了。我了好多经常来这钓朋友都给我说那边鱼吃的多，但是你知道我这人不爱吃热了，我们就往那亭子上钓鱼要到屌上钓。钓鱼要去屌上钓鱼要到。没行呢，再说下去，估计下期就更新不了了。来这钓鱼，咱们就跟回家一样嘛，手拉八掐的。这地方真的是我找自信的地方。哎，你看看，这刚说完，你家就被人偷了。兄弟们，快看看这鱼的密度，就这情况，咱必须得用德州掏它2根才行。看看这鱼多听话。嘿，这鱼这么好钓的吗？你好，好鱼。你是佩奇吗？那在下面一定有你的妈妈。哎，这不就上来了吗？胡总，这鱼想咋吃？也是哈，这鱼的肚子确实有点大，那就给它放了。好，放姜和盐，能够很好的去除鱼的腥味，适当的抓拌腌制一下。中小火煎制的时候，再去薅点葱花，取2片精华煎制。新鲜的食材就需要最简单摆盘，再淋上这家喻户晓的秘制酱汁。就这摆盘，搁酒店不得来个888呀！煎好的鱼块熬成靓汤，谁喝谁迷糊。来搬，有来！这都喊半天了才来，这菜都快热了。刚放的鱼，快来尝尝吧，这你绝对没吃过的大餐。 5条鱼，这么小一盘。嗨，你懂啥？这叫精华。高差呢？预算不够，你就将就吧。我哪能啊？吃了你还吃啥呀？葱花啥意思嘛？那这儿还有一菜。2个菜。这啥呀？这是肉了？还肉？哪来的肉给你？这高级的食材不需要肉。哎呀，看个孩子的吃相，这味道绝对没跑。不吃，我也是3行。可以了嘛？可以了。好吃，真好吃。正宗的不？肯定呀，你就说值不值这价吧？多少价？有点超预算了哈，等回去补吧。不，你还收我钱呢？人家说钓鱼才100多块钱，这我自己钓起来的鱼，没收钱的吧？不是你这老板，不是68一个人的嘛？没有，他来的是单独的价格的嘛，他后头来算总账。哦，对，你还跟老板说不要钱？这我可没说哈。自己退啊，退。完了，这你妈要亏的节奏啊！不是，你这大半夜的不走，咋还解锁了新物种啊？你看这啥？这个钓鱼解锁天上的。